这个雨伞有点坏了。新郎今天依旧帅气逼人。他刚刚差点摔倒了。我只是看看伴娘在搞什么花样。我只是帮新娘先拿着。出嫁了，心情不太好。亲戚送的金饰品真多，我还想存起来呢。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。我们这的习俗就是嫁女泼一盆水的，她太敏感了。让闺女吃分嫁饭，她居然摔了也不吃。我一定会对你好的。长裙不是也很好看吗？这件衣服对我来说太宽松了。